Hello， 我们今天分享一下谦卑的火烈鸟式，它是一个很好玩的体式，屈髋和核心相互配合，并且会有一个我们的腘绳肌自动收缩的能力的训练。所以我们今天会从准备开始，先做屈髋的练习，你可以做一个半前屈，双脚分开或者并拢都可以。然后慢一点的做一点准确的屈髋，并不是弓背，屈髋和弓背下去是完全两个概念，一定要慢慢的在练习中去找到它们的区别。你可以微屈膝或者蹬直腿，屈髋向前，慢一点的把脊柱向前伸，胸腔打开。这个时候去观察你的大腿上提，然后腿后侧完全的伸展，坐骨向上，背部向前，胸腔打开。在这停留的时候，去创造屈髋的稳定，然后慢慢的向前向下，做一个深的前屈，尽量继续去观察你屈髋自己稳定的状态。深的前屈保持很稳定的时候，你可以慢慢的把手往后松，继续去训练我们自己屈髋稳定的能力，手臂向后。那有的时候我们帮忙好像贴得很近，但是没有手的帮忙的时候，好像就差了很多，所以你可以这样去训练，然后慢慢的抬起头向前，延长，然后手扶髋，慢慢起向上。我们还可以在下犬式里面去训练一个屈膝的能力，所以慢一点的来到下犬式，延长，脊柱向上，慢一点的单脚向上提，然后屈膝向前送向鼻尖收腹，虎式，脚背抬起绷脚，脚跟自己去找臀，收腹弓背，然后慢一点的向上，慢慢向前收核心，对，保持住核心自己收紧的状态，向后向上。如果你的核心比较弱，你要在这里多停留几个呼吸。还有一个动作的准备就是加强侧伸展式，把对侧的脚向前，我们来到加强侧伸展，屈膝，后侧的脚可以稍微向前，大腿内旋向前，脊柱慢一点的向前伸展，注意你的右侧这个腿不要在后面，一定要把大腿做内旋向前送，甚至你要把左侧的坐骨往后送，保持，然后胸腔伸展，延长，脊柱向前，胸腔打开，保持两坐骨的稳定，前侧的脚掌跟腿部一定要稳，脚内外缘压实，胸腔向前，肩向后，然后你可以慢慢向前做一个屈髋，前屈，手可以向后走，慢慢的向下，停住。我们要在这里保持，一会儿做屈膝的时候，要让你的膝盖向前，双膝并拢，腘绳肌自己收缩，把脚跟向上提向臀部，所以慢一点的身体向前，手向后，然后慢一点的屈膝，抬起，落向下。那会有一些错误的练习，可能会这样，太往前了，那就会变成前屈了，前屈抬脚而已。但是你要去观察我们这一侧直腿向后倾斜的角度其实是很大的，那它越向后倾斜，你越是靠核心收紧去抬起后侧的脚。 OK， 我们再试一次，延长脊柱向前，慢慢向下落，手可以慢慢向后走，手指尖控制住收核心，腹部要一直稳定，然后慢慢的抬起后侧的脚，控制住抬，核心稳定，然后自己要让它向前送，腹部向上提，好吗？延长脊柱，然后慢一点的屈膝，前脚撤回来，回到下犬式，停留几个呼吸，然后放松向下。这个看起来很容易，但其实你练起来很难，所以你前面一定要做很多的准备，核心啊、屈髋啊，然后腘绳肌自己收缩的能力，还有屈膝，
大腿去靠近胸腔的能力。那这些都慢慢准备好之后，你最后的那个谦卑的火烈鸟才会更稳定，而不是做成了一个前屈的状态。好吗？拜拜。